是龙你得盘着，是虎你得握着。甭管你在国外有多嚣张跋扈，但在一年一度的315面前也都是小卡拉米。一年一度的315晚会昨天已正式结束，但万万没有想到这次被点名的居然有 BB 的扛把子。要知道315可是有很多年没点名车企了，宝马五系作为 BB 的大哥，这次居然也被点名了，可想而知这次绝对不是小事。原因竟是宝马五系的传动轴异响问题，但好在厂家认错态度及时，宝马表示传动轴异响并不影响车主行车安全，并表示可以走维修途径，并且宝马愿承担所有相关费用。真不愧是 BB 的扛把子，你们可不要小看这笔维修费。据了解，宝马五系光是2023年在国内的销量就超过了13万台，可想而知，就光是这笔维修费估计也要不少钱了。不得不说，宝马确实很有实力。从懂车帝搜索宝马五系发现，尽管国内降价潮如此厉害，但这似乎对五系好像没有丝毫影响。还有个问题，那就是大家明明知道五系传动轴异响，可为什么还有那么多老板愿意买它呢？为什么国产车明明质量很好，可销量却总是不尽人意呢？我想这个问题国内车企应该好好考虑一下了。